这时候你在收听以及收看的是 BFM 财经制作的自由时事。你好，我是能杰，欢迎你再次的收听我们的节目哦。那在我们开始今天的话题之前呢，记得要订阅、按赞以及开启小铃铛。这一集呢，我们来聊习近平访问马来西亚。你好，欢迎收看 BFM 财经所制作的，由 BFM 财经所制作的。那么这几天马来西亚的媒体还有政坛整个都沸腾了啊，因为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呢继越南之后呢来到马来西亚，其实引发各界的关注啊，特别是在这个美中角力升温的这个时候呢，这一场高规格的接待的背后，其实我们更该问的就是说，马来西亚已经准备好了要跟美国来谈判了吗？还是安华真的像南华早报报道的那样，准备在关税战当中和中国在一起呢？那么当特朗普公开的指控中国和越南可能联手搞垮美国的时候，马来西亚如果被视为中国的洗产地通道的话，90天之后是否也将会被面临到这个重新被征收高关税的风险呢？而习近平这一次来马来西亚到访，高举命运共同体跟合作共赢这样子的口号，但过去中资主导的合作项目是否真的是对等的呢？是否真的让本地企业掌握了技术红利，而非仅仅成为外资的代工基地？这些都是我们要问的问题哦。包括了从龙兴高铁一直到马六甲的黄金港，从一带一路的口号升级到本地媒体的自我审查，我们是否早就已经在亲中的道路上面越走越远？在地缘政治的风险升高的时候，南海局势不稳定的时刻，大马如何在美中之间维持独立自主的政策空间？其实这些都是我们一连串要来思考的问题啊。那今天呢，我们很高兴再次邀请到了黄子豪，也就是美国国务院的访问学者，来到节目当中，跟我们一起来探讨这个问题。子豪，欢迎你。嗨，能姐你好，谢谢你的邀请。是，我相信子豪，你这一两天肯定也都是紧盯着新闻啊，看这个习近平到访马来西亚的状况啊。那其实习近平他造访东南亚的第一站是越南嘛，那么我们也看到说特朗普他就酸说中国和越南在讨论怎样子搞垮美国啊，所以你觉得其实华盛顿他会怎么样子来定调习近平这一次的这个东南亚之行？对于马来西亚，我们接下来与美国的这个关税谈判又会带来怎么样子的影响呢？其实特朗普这么一个说法，其实就从侧面显示了这习近平的在东南亚之行最主要的目的。习近平东南亚之行最主要的目的其实有两个，第一就是对全世界显示中国在外交上其实比美国更具和平性而不是侵略性，因为特朗普的关税政策其实就是一种一种赤裸裸的战争，而中国是提倡和平崛起共同平等交往的这种政策，这是一种外交姿态，这是给全世界看的一种外交姿态。然后当然所谓习近平对东南亚这三个国家的访问，这三个国家其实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这三个国家对于美国都有很高的贸易立场，越南、柬埔寨跟马来西亚对于输出产品到美国，如果你看那个关税的税率的话，其实这三个国家都是比较高，is at the higher side of the rate 啦。所以这一个习近平的访问，其实也希望可以当中显示出一个信息，就是当美国在欺负你们的时候，在中国我们会来跟你一起进行经济合作，来共同寻找一个出路这就是最主要的两个姿态。好，那其实这次如果特朗普呢，他看到这个习近平来马来西亚，产生了这个怀疑之心特别是说这一次我们也看到说美国他在这个对等关税，这次主要要打击的可能是那一些帮中国洗产地的这些国家，那他真的是要来监督这件事情的话，你觉得90天之后是否有可能，如果特朗普他怀疑马来西亚是真的铁了心要帮中国洗产地，即便马来西亚可能没有但是如果他怀疑的话，他是不是会对马来西亚重新征收这个24%的关税，或者是更高呢？我觉得这个事情我们可以从三个阶段的层面来看。首先，现在特朗普对外释放出的信息就是有70多个国家已经排着队来跟我谈判，他尝试用这种方式
来对全世界各国说，只要你肯来跟我谈，我们一定可以谈出一个结果。这是用来孤立中国的一种谈判方式了。我们先不说到底最后这个谈判是不是真的会产生结果，但是他用这种有先后的这种次序呢，就显现出如果你肯来的话，那这个结果不会太差；如果你不肯来的话，那个后果就会非常的严重。所以我们看到最新的消息，特朗普已经对外宣布和日本进行了第一轮的谈判，然后第一轮的谈判也有一个很显著的结果。当然那个结果到最后是怎样，我们还不知道。而这个以特朗普的这种性格，肯定也会反反复复。如果回到来马来西亚，特朗普会不会因为习近平对于这一次我们访问，对于习近平访问马来西亚而给马来西亚穿小鞋呢？以特朗普这种霸道小气、爱脸面的性格，穿小鞋这是肯定的。但是如果你说到底对马来西亚在进入正式的谈判的时候，是不是真的会有影响呢？我觉得它不会在实质上改变我们的谈判的过程太多。为什么呢？因为谈判的过程最关键的问题其实就是第一贸易逆差，第二就是马来西亚还有一些关税壁垒，这些都是美国希望通过谈判可以取消，让美国的农产品的都可以无阻碍的进入马来西亚，以及怎么样的减少这种贸易逆差。但是对于外交上安华这种姿态，这种给予习近平这种高规格的这种外交待遇如果特朗普要给我们穿小鞋的话，其实方式是很容易的，就是我把你的谈判无限期的拖延，把你在这个谈判的名单上，从可能一开始可能是如果我们照这贸易逆差来说，可能我们应该其实是前20个和美国进行谈判的国家，他就可能一次过把你拿到最后的20个这么一来你就足够倒霉了。为什么呢？因为它制造的是一个不确定的因素，在整个市场上弥漫着一种不确定的因素，当然也会弥漫着一种所以会让整个商家无论在投资或者是扩产方面有所保留，会把所有的投资的资金都暂时 on hold 着这个是足够对市场造成很大的冲击的。习近平他访马呢，其中的一个口号就是希望和马来西亚成为命运共同体哦。那当然，也有人就讽刺说，其实不同的人有不同的命运，为什么一定要把命运绑在一起呢？是不是说，当一个人的命运变差的时候，那我们要跟着往下沉沦呢？如果大家能够一起变好，当然是最好。但是命运共同体这样子的一种的口号，其实听起来还是让大家有一点点的怀疑哦。但是如果我们不提命运共同体，我们说合作共赢这样子的一个口号的话，其实马来西亚究竟是不是跟中国有一个互补性，能够一起来互补来合作呢？其实大家也在思考说，难道我们跟中国不是竞争对手吗？在出口贸易这件事情上面，子豪你怎么看？当然所谓习近平用这种所谓命运共同体，其实这只是一种政治口号啦。因为如果我们看马来西亚和中国的经济运行逻辑 The logic of economics 其实我们两国更像是一个竞争者，而不是一个合作共赢的伙伴。当然这只是对于出口对于制造业方面的一个宏观看法。那为什么我们这么说呢？因为马来西亚是一个以出口为主导的国家，我们是一个制造业电子制造业大国在电子制造业而已啦。OK，so 我们需要的市场就是可以absorb 这些 exports。OK， 我们也出口非常多的这种原产品，所以在制造业方面，我们跟中国是竞争关系的。为什么呢？因为中国也是一个制造业大国而且如果你看到最近中国市场上已经开始有很多的那种动作，当中国的所制造的产品无法倾销到美国的时候，那接下来有什么地区可以吸纳这些供过于求的产品呢？那肯定就会是东南亚或者是欧洲。所以在这方面中国和马来西亚其实是竞争关系的。至于原产品方面，其实我们之前其实我们相当的依赖中国作为一个原产品
出口地，就是我们把我们所生产的原产品会出口到中国。但是如果你看这几年中国经济的放缓，所以其实对于进口方面，其实中国在某个程度上已经是对于消费品，尤其是这种原产品制造成消费品，供国内市场消费的中国国内市场消费的这些进口，其实已经是慢慢减缓，或者是已经疲弱。所以就经济逻辑而言，我们跟中国不大可能是命运共同体。然后相反的如我们马来西亚，我们其实在这个所谓的外交就是内政的延伸。整个所有的外交事态上，我们很多时候我们谈的没有永远的朋友，也没有永远的利益。眼下最实际的东西，最关键的东西就是美国市场依然是我们最大的利益。这个其实就是一个黄金定律，这也就是安华完完全全没有办法回避的问题，他必须去正视。那么，如果我们提到这个合作共赢的话，可能也有一些的朋友他们会认为说，中国对马来西亚的各种的投资以及互惠呢，现在即使看到很多人都把中国当成是一个施惠国，而我们是一个受惠国啊，而去忽略到了说，其实一个国家对另外一个国家的投资贸易，其实它是两边一种双赢的这一种经济的模式啊。为什么会把我们矮化成是很像受惠国的感觉？那另外一方面，其实我们也看到说，在中资各项的这个投资项目当中，马来西亚的企业是否真的能够得到核心的技术或者实质的利益？包括了这一次我们看到了要合作的项目，有几个啊，像是5G，还有AI 的产业等等。那如果我们都是等待中国在这一方面的技术来扶持我们的话，那是不是也会让我们自己错失了这种黄金的时机？我们自己的国家本来应该要去发展自己的 AI、自己的5G 的技术，但是如果我们总是去跟中国合作的话，那是不是在这一方面的进步的部分的话，我们自己也会落后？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究竟是不是能够得到相关的核心技术以及实质的利益，还是说他们来投资，那其实都是他们得利，我们没有办法得利？这个其实也是大家非常有疑问的部分。如果我们说所谓这种我们是受惠国，其实很多时候客观上来说，我们受惠于中国的主要就是所谓的基建设施。中国带给大家尤其是带给马来西亚人最为客观上的印象就是中国的基础设施建设能力非常非常的强大，非常非常的有效率。一栋高楼，一座桥梁，甚至港口，甚至铁路，这一些在中资企业的主理下是非常非常有效率的。但是这个是观感上的有效率。为什么呢？因为这是我个人的看法，我本人认为基建的投资其实是一个双面刃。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整个基建的投资很多时候其实都是亏本的，尤其是铁路。我们讲在中国非常非常一个著名的术语就是铁公鸡。就是铁路公共设施基础建设这个所谓的铁公鸡其实都是亏本的。基础建设设施所能带来的长远投资回报是它的外溢项，它的 spillover effect， 就是如果你有一个基础，你有非常良好的铁路，然后你的运输业、你的外贸企业都可以蓬勃的发展。所以这一点在马来西亚中资所谓的把我们当成是受惠国这一点还是有待证实啊。我不能直接反驳，但是我认为这是有待证实的。这有待10年20年过后，这个基础建设设施能否带来经济效益，这必须由那时候来证实。但是如果你只是看比较著名的计划，比如Forest Garden，很明显那个就是 Forest City， 对，不好意思 ，Forest City 那个就是一个那就是一个烂尾楼工程了，那个没有任何的边际效应，已经算是半荒废了。这足以让我们借鉴，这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至于技术转移方面，如果你在看高端技术方面，我之前
中国有非常多的企业来马来西亚帮助政府铺开，比如好像5G 这些基础建设，但是一般上我们都没有看到非常实质的技术转移。他们主要还是会把本身的技术员工从中国带过来马来西亚，甚至连普通的组装工人都是从中国带来的，原材料也是从中国带来的，可以让本地的工程公司或者是技术人员参与的这个份额非常非常的有限。我希望这一次习近平这种高规格的访马后，签署了一连串的协议过后，尤其当中还包括 AI， 包括这些通讯的这种合作，安华是有那种意志力可以不都去改变这一个这种马来西亚的产业模式，因为我们马来西亚过去和中国投资项目合作的模式是相当的低等的，我们基本上就是一个 platform， 但是我们没有任何高端的产业度，这一点安华必须引以为戒。是，除了这个核心技术是不是能够转移之外呢，其实也再补充一点哦，就是中国的基建的品质，特别是在最近在泰国曼谷啊，因为地震的关系，中铁时局所盖的这个审计大楼啊倒塌的事件，其实也让大家对于中国，特别是中铁建设，他们所建设的这一些大楼的品质，是真的令人觉得蛮忧虑的啊。其实这一次呢，也提到说，在美中冲突当中带来了所谓的马中合作机遇啊。这个其实所谓的马中合作机遇，是不是我们一厢情愿呢？中国是否真的能够在当前全球信任危机之下，来扮演它一个重要的角色啊？你会如何看待中国在南海议题上面对于东盟国家造成的这种的战略不安？哇，这个问题，我觉得我们需要分成两个层面来谈。第一，就是我们和中国在南海议题上的纷争，暂时还是无解的，暂时还没有一个非常仔细或者是非常有效的这种解决纷争的这种机制。如果你有留意到，这一次马来西亚其实和中国签署了一个国防对话机制，我相信这就是政府希望借这个国防对话机制，来设立一个常设的这种对话机构，就让如果南海有任何纷争的话，可以通过这种国防对话机制来解决问题。但是理想很丰满，现实可能很骨感。为什么呢？因为马来西亚的军事体量和中国的军事体量比起来，差的实在是太远了。所以这种纯粹的 bilateral 就是两国的这种对话机制，好处就是你有一个非常顺畅的通道来解决这种纷争，但是它的坏处也是显而易见的。它的坏处就是就等于把其他南海领土纷争上的持份者的 stakeholders 隔开，就变成你马来西亚必须一对一和中国就南海领土纷争进行谈判。这对于马来西亚这种军事体量和国力和中国相比非常的积弱的国家而言是非常非常的不利的。因为现实中最有利的谈判方式其实就是以东盟主席国的方式联合其他和中国在南海上有纷争的国家，比如越南、菲律宾还有泰国这些国家一起来通过这种结合这种多方的这种优势来设立一个更为公平更为对等的谈判机制了。所以对于南海这方面，其实这个问题是无解的。这个问题其实我们非常需要美国的参与。当然在特朗普这种 isolationist 的政治意识形态之下那当然又是另外一个故事。是，其实这次习近平来访呢，我发现说在我们国内也有人再次的高谈这个一带一路的升级啊，比如说呼吁说要重启龙兴高铁，但是其实大家可能在呼吁这件事情呢，他自身可能忽略了债务危机这样子的风险啊。其实包括了，其实安华之前也表态了，政府也表态了说，龙兴高铁要做的话，他会放手给私人界去做，不会以这个政府来带头这样子的一个项目。那其实包括我们也看到说，因为中国经济下行，可能在一带一路上面，他们所能够提供的经费也是有限的啊。所以你怎么看？其实这个龙兴高铁真的是有可能在这一次习近平来访之后，它成为另外一个可以重启的契机吗？
如果你是单单只是谈龙兴高铁的话，习近平，我们现在做这个访问的时候，习近平已经离开马来西亚了。然后在昨天的这个新闻发布会，并没有谈到任何只字片语谈到龙兴高铁，所以我觉得答案是可以肯定的，就是龙兴高铁并没有在整个协议里面被达成任何的这种协议。如果有的话，那肯定是会被当作是两国这种习近平国家这种国事访问的重点。高光项目来大肆宣传在里面，而且如果你看整个所签署的所有的协议当中都语焉不详，语焉不详意思是你并没有看到非常仔细的列下来到底会有什么项目，然后这些项目会如何进行，以及各方会投资多少钱，这一次完全没有，所以意思就是说协议签了很多，但是高光项目可能一个都没有。至于“一带一路”，其实“一带一路”自从新冠疫情过后，已经是相对的冷却下来。当然，习近平还是坚持他要建立世界命运共同体，然后“一带一路”其实就是这个建设命运共同体的 platform， 还有 methodologies，但是其实有三个大的问题，其实挤压了这个“一带一路”的这个撕开的空间。第一就是过去10年，“一带一路”这种投资的回报率其实是相当低的，有很多项目烂尾，然后或者是一些项目造成各个国家的债台高筑。其实这个东西是非常现实的，因为无节制的基础建设投资往往都会带来这个结果，因为基础建设投资的回本是非常非常低，非常非常慢。所有赚钱的方式其实就好像我刚才说的，只能通过这种 spillover effects，you know， 来获得这种所谓的投资的回报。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刚才所谓的投资回报率非常的低。第二个就是周边的国家由于这种债务危险都都对于中国铺开这一带一路有非常大的警惕性。还有第三个最关键的就是中国自己本身表面上 GDP 的增长数据非常的漂亮，但是如果你从侧面阅读不同的经济分析以及报告，甚至如果你看它的股市、汇市、债市都好，中国的经济其实在下行着的。整个市场内卷就是供过于求，供过于求的情况之下，就造成企业无法获得盈利，企业无法获得盈利就会形成恶性循环。为什么呢？因为上游、下游企业就无法获得订单，然后当然企业本身也会裁员，所以这就造成其实整个中国经济市场年轻人的失业率是非常高的。当然我们没有准确的数据啊，因为它已经不再公布一般的这种所谓的失业率的数据。在这种情况之下，一带一路有所收敛，这是正常的。这或许就是因为这一次习近平就如此高规格的国事访问马来西亚，但是到最后如果你看的话，这一次达成的协议可能还不比2013年习近平访马的时候所达至的成果来得多。关键的其中一个原因就是中国没有钱了。是中国没有钱了，包括了我们看到它这个消费者信心指数呢，也是不断的在下滑当中。对，那其实我们也看到了这个新闻当中有报道说，新任的马中商务理事会的主席丹斯里卢成全呢，他也提出了要升级制造业靠中资来合作啊。那这是不是会进一步的来挤压到本地的自主研发的能力呢？其实将产业升级寄望于这个中国的合作，但又没有说明说如何保障本地企业的技术主权跟竞争力，这个其实是不是会将我们自己的产业放在一个蛮高的风险当中？其实单纯卢成权这一个说法是很脱离现有的经济逻辑的。为什么呢？因为中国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供过于求，它必须寻找海外的市场来把它原本的货物倾销出去。在这么那个情况之下，如果我们还要中资合作来帮我们提升我们的制造业，那不是等于让中国拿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吗？这个可能性不太高。这个对于中国而言也是一个不契合他们经济运行的逻辑。很多时候如果我们看所谓产业升级，很多时候是必须
有非常深度的技术转移。比如今天你要just put examples， 今天你要学习中国的人形机器人，那你就必须由头到脚，人形机器人怎么设计，当中的代码怎样编程，然后怎样的去制造这些金属支架，然后这些金属支架过后怎么可以通过一系列的这种人工智能训练这些东西都必须要有非常彻底的技术转移。我们并没有看到中资在进行类似的计划了。如果他们打算从现在开始的话，那是一件好事。但是我在想，以现在中国经济的运行逻辑，这种供过于求的现实，这种想法，有点离地了。好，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次这个习近平到访马来西亚，整个团结政府的接待的规格，以及我们看到衍生出来各种的媒体的乱象啊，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国际的观感究竟如何。包括我们这2天大家讨论的沸沸扬扬的，就是《星洲日报》头版的这个国旗印错啊，月亮不见了，然后也将前首相离世的新闻推到了一角。这可能会让国际间觉得说，大马政府是不是从政府到民间已经完全的倾斜中国了呢？那其实这种让大家觉得倾斜，它其实会有一个怎么样子不好的观感，它有什么样的风险？而且你会建议说，其实大马政府应该如何在美中关系的这个平衡方面，要如何去做得更好？其实我觉得，与其说是倾斜，或者是完全导向中国，我倒觉得，如果我们用盲目来形容的话，那会是一个更贴切的做法。比如说，说老实话，就是《星洲日报》看出这则新闻的时候，同时也是我国前首相Abdullah Badawi 的国葬。如果你作为一个中立或者是一个相对负责任的媒体，那么你一定会想办法如何让这2个国内跟国际都非常重要的新闻取得一个平衡。我就觉得中文媒体在这一个事项上其实是失衡的，其实是完全没有考虑到这个所谓的平衡。这一点中文媒体如果给非中文读者，甚至是是马来人读者你这种东西，这种意识形态很容易出口转内销。如果是被马来人歧视的话，真是活该这是活该。但是最关键的问题，其实如果我们看安华这一次的外交姿态，我们应该要非常了解，马来西亚其实只是一个小国，喜不喜欢都好，无论在什么情况之下，有没有关税战的情况之下，我们都必须要活在美中2国的夹缝之中，这是肯定的。无论有没有关税战，无论有没有习近平访马，这是一个长远的外交战略关系。在这种中美两国就好像2只大象，现在正在打架，已经上升到前所未有的紧张事态。我可以这么说吧，它不只是高规格接待习近平，我觉得这是铺天盖地的这种高规格，这种我认为就是一个稍微比较过火的处理方式。Let's be fair, OK？习近平作为一国元首，对马来西亚进行国事访问，我们应该要一尽地主之谊，我们应该必须以国事访问的规格给予他对等的外交礼遇。但是对于外围的这些媒体的报道，尤其是马来西亚中文媒体的报道，尤其是社交媒体上的炒作，安华应该其实通过一种软性的方式来提醒大家，我们现在正在一个非常敏感的节点，如果你的报道可以稍微中立，可以稍微客观，这样其实对马来西亚的未来有更大的好处。我觉得这一点，安华的政府其实做得不好。所以如果说，如果单看马来西亚这一次处理习近平国事访问的事情上，我相信，习近平访问马来西亚是成功了，为马来西亚成为了习近平和特朗普外交博弈上的布景板，成为了中国战队的一份子。但是对于马来西亚而言，如果安华尝试从习近平访问这一次的访问呢，得到一些谈判的杠杆，很可惜，这是不合格，这是失败的。反而很像是让中国得到了杠杆，对不对？他可以去跟美国谈判的时候，对，他可以去吹嘘说，我又多囊括了多少的老小弟，
是，好，非常谢谢子豪今天的分析啊，非常的透彻，然后让我们可以再去思考到说，究竟我们在跟美国的谈判的过程当中，这个当然是马来西亚目前面临的重中之重，是非常影响我们经济的这样子的一个事务啊，它不只是外交事务，而且它是一个经济的议题，我们要如何去跟美国谈判？那我们要拿出什么让美国能够相信说我们依然是他的盟友，他能够跟我们来进行比较低关税的一种的贸易往来哦，这个其实这对马来西亚未来都非常的影响深远的，那也是我们继续要来观察的一些重点啊。今天再次谢谢子豪来到节目当中，谢谢你。谢谢你，能姐。那这个时候在观看的朋友有任何想法，请你留言，那记得订阅、按赞以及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我们所有最新的影片。下次见。你好，欢迎收看别分财经所制作的。由别分财经所制作的。